富里小学堂正式的开课，这是为弱势学童开设的课后辅导班。在一群爱心人士的支持下，花莲南区已经成立了三所的小学堂，大家期待从照顾孩子开始地方振兴工程。富里乡民多以务农为主，孩子升上高中便外出求学工作，因此人口流失以及高龄化问题严重，并且多数家庭居于经济以及文化弱势，更不乏隔代、单亲以及新住民子女等教育问题。你们等一下有机会可以问他们，他们在做什么？你知道他们是做什么工作的吗？什么？学堂创办人李国胜说，有感于偏向未来就在孩子们的身上，而社区家长以及孩子本身对自我的期许都不高，以致孩子们在学校的学习成果有限，期望借由课后辅导计划协助学童强化学习动力以及学习成效，同时引入澳洲、法国音乐、杂耍等多元的教育资源，拓展孩子生活面向。可能会融入一些比较有音乐的，就因为我的专长是音乐老师，然后想说可不可以带一些比较有趣的音乐课程给他们这样。然后如果说有那个国胜大哥那边有其他的那个课程的话，也就是希望可以再给他们多元的学习。2017年，罗山小学堂从最初的16个孩子，之后动力小学堂去年成立，加上富里小学堂开课之后，受照顾的孩子总共有42名。希望从偏乡走出去的孩子具备相当的能力，也盼借由情感与在地认同的联系，能够给他们未来从远方回来的理由。记者高双双富里乡采访报道。